生活在这个物欲横流、金钱至上的时代，你是不是也经常很迷茫？其实你喜欢田园牧歌般未经污染的农耕生活，喜欢真诚、友善、淳朴。然而生在人间，身不由己。我发现一处沈从文笔下的边城小镇，那里一定也有翠翠和黄狗，有你内心向往的田园牧歌。这就是我们今天的目的地夹关古镇。距成都市区约100公里，距天台山风景区仅10公里。大家好，明月，我现在已经到了夹关古镇，大家看一下这个风景怎么样？天台山高山流水，奇美壮观。夹关距天台山如此之近，必然也受其晕染。南宋诗人陆游在临邛作通判时有记载，城西南80里处，夹门镇关，在山边，水出其间。夹关古镇四面环山，境内卓子山、胡大岩两山对峙如门，故称夹门关。就像裂开了一条缝一样，很多人在这儿钓鱼。由西穿越夹门关，往东约2公里，便是由此得名的夹关古镇。眼前是发源于天台山的百墨江，百墨江缓缓而入，穿镇而过，将古镇一分为二。新老街分立两岸，也给夹关平添了几分江南水韵。这次到夹关古镇，我依然采用的公共交通，高铁转公交的方式。具体交通攻略我会以文字的形式放到视频结尾，有需要的朋友欢迎收藏。青若逆，绿蓑衣，斜风细雨不须归。钓鱼者气定神闲，悠然平静，融入古风画面。我忽然懂得了为何很多人要沉迷于垂钓，钓的不是鱼，是心境。特别有韵味啊！它是仿古的桥，原本这个地方是有一座古桥，但是原桥已经拆掉了。这个是70年代末在这个地方建的夹关大桥，现在也是一座镇上的主力交通桥。这前方还有一座桥，有2座，还有2座桥。夹关古镇乍看上去并不符合古镇的标准，百墨江右岸的老街并没有保留古老的建筑，但神奇的是，临河的吊脚楼、古朴的石桥、平静的百墨江、看不尽的瑶山叠翠，俨然就是江南古镇的架构。过去的茶关是茶马古道和南方丝绸之路上的重要驿站，也曾商贾云集，舟楫比肩，是邛崃历史上3大古镇之一，与名声在外的平乐古镇齐名。如今的夹关虽然也能看到些许前来打卡的游客，但和平乐古镇完全无法相比。繁华不在，古镇底蕴犹存，更像是一处充满底蕴的世外桃源，算是一处小众的秘境，分享给大家。小黑，你的眼睛在哪儿？我看不到，晚上才看得到你的眼睛。夹关镇几乎没有任何商业打造，硬要说商业氛围，就是靠百墨江上游的这段，
有几处茶馆和农家乐。听到前方瀑布的流水声，你这儿可以下去，下来看一下这个瀑布。好安逸啊！白鹭，说明这儿生态环境不错。这后边呢，这座山都是种的茶。这个镇子啊，也是过去茶马古道上的一个重要驿站。夹关镇产黑茶，黑茶之乡啊，被称为。在江边换洗衣服的阿姨，没有商业开发，居民都是当地土著，很友善，也很淳朴。在这儿你会感到很放松，很平静。古镇后面的一座小茶山，种满了茶树和橘子树。我想爬到山顶一览古镇全貌。这儿上去，哇，这个草草还挺好看的，有点像多肉的感觉啊。这个草，这是什么草？茶叶是茶关镇重要的经济作物。茶关黑茶历史悠久，有黑茶之源的称号。站在茶山顶，能看到对岸茶关新镇，青色白墙青瓦小洋楼，新镇也很有水乡韵味。看这红叶，从小山的另一面下来，远处就是天台山方向，夹门关的位置。夹关古镇369逢场，这次我是特意起了个大早，就是为了专程来赶个场。下个视频就给大家分享夹关赶场，还有夹关美食，欢迎您持续收看，再见。